大家好。最近有几个朋友在问我说，电路板焊接有没有什么技巧？那因为他自己好像在淘宝买了一些电路板，想要自己焊接，所以他就在问我说，电路板焊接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？所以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下说明，就是在做这个电路板装配的时候的一些基本的注意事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。一般音响电路板的材料元件里面，大概就不外乎电阻、电容，包括这些电阻啊，还有电容器，还有一些电晶体，还有一些这种比较高的电容，还有一些半固定的这些东西，半固定的这个半固定的这个电阻，那个一些像磁珠这一类的东西啊。那我们通常电路板呢，最早先焊的东西，通常99%都是电阻开始焊，好，大部分都是从电阻开始焊，然后比较平的东西开始焊，那慢慢的往上面堆，越高的零件，像这种电容器，越高的零件，通常都最后的时候再来焊，因为它可能在焊接的过程当中，这样子比较顺手。那有一些朋友在问我说，这个电阻要不要一次都把脚先熬好，然后再做分配的动作？那其实当然是这样是比较好的。通常一次把它熬好，就一次再做同样的动作，这个时间通常都会比较缩短这个装配的时间。那么以这个电阻来做说明，通常就是我们把电阻的脚先熬到你要这个脚的宽度，好，脚熬到你要的宽度之后呢，就直接可以坐在这个电路板上面，就可以直接焊在电路板，就直接把它装在电路板上面。不过呢，有几个朋友在问我说，我装上去之后呢，我到底要不要熬脚？就是熬这个脚，这个东西哈，有的人会习惯就是平的，就直接这样子把焊锡直接往上面加，好，直接焊锡往上面加。但是也有的人会习惯就是熬脚之后再加，但是一般来讲，我会习惯熬脚。我会把脚熬起来之后，然后把脚剪短，之后再做焊接。那这样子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一个动作可以全部都把所有的元件都做完之后，一次剪脚，一次熬脚，这样子的工作会比较简单。好，基本上你就会看到，就是我的电阻脚大概都会经过熬的动作。所以你看到我的脚几乎其实都是有熬的痕迹在上面。哦，基本上我的材料的东西，我的产品的东西，比较不会出现像这样子的情形，就是它是直角直接做焊接的。不过如果做熬脚之后呢，通常会比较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如果你要替换这个材料的时候，恐怕会有点困难，就是你要在拨脚的时候会比较难，尤其在去锡啊、脱锡的动作的时候会比较困难。所以做这个动作当然就是有好也有坏了，那不见得每一个人都会喜欢这样子的做法。那不熬脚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当以后你要更换材料元件的时候会比较容易。接下来我们就先把电阻的部分都先装上去。有的时候我在装配的时候，我会把这个像这种戴尔的电阻呢，我会把这个欧姆值，我会露在外面，这样子一方面以后你要做检查的时候比较好，也比较好检查，比较方便。另外有一件事情就是，大部分的电阻都是像这样子用色码的方式去标称，像这种方式做标称。一般这种电阻的这种有色码的电阻，跟这种直接标
数字的电阻其实是一样的。那有的人会习惯用这种，有的人可能会习惯用这种。那这种在音响上来讲的话，以声音来讲，其实这两种也都不太一样。各种不同的厂牌的声音其实都有稍微的一些不同。好，这样子电阻的部分就算完成了。那接下来就是剪角和上焊锡。那顺便在这边提一下，就是有的朋友在问我说，这个斜口钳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一般我们这种小型电子零件在用的斜口钳，通常我会选择这种比较尖的平头的这个斜口钳。那至于是说你要买到什么品牌，日本的、要法国、瑞士的，这个就随便你。那一般来讲的话，我会选择这种比较尖口，然后比较平头的这种，要剪电路板也会比较方便。好，你就会发现它剪起来其实蛮顺手的。好，这个时候弄完之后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准备上焊锡了。哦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准备上焊锡了。那基本上锡呢有不同的种类，那焊接上去的这个感觉也会不太一样。有的本身锡就会很难上锡，因为它本身锡油的问题啊，还有电路板本身的问题也会比较多。好，一般说起来的话，就看你选择是怎样的焊锡的种类来去使用在你的产品上面。那你的焊接的部分呢，就可能就要多使用不同的焊锡来去选择你要用什么样子的东西。好，这个时候这个电阻的部分就做完了。那我们可以稍微做一下检查，就是用眼睛大概瞄一眼，就是你的这个电阻有没有漏焊的部分。再接下来就装这种半固定电阻。好，一样也是装上去，剪角上焊锡。那再来电路板的部分还会有这种二极体。好，那有的二极体是整流用的，有的二极体是用偏压用的哈。那这个二极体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，那它的正负极性不要弄错了。那一样就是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好，一样，我就是把二极体都已经先熬角熬好了，那一样装上去。好，这个部分二极体也完成了。